周深和毛不易合作一首让粉丝疯狂尖叫甚至流鼻血的音律风流的歌。看这个现场，有说周深禁欲男神的，也有说音域贵公子的，有说霸道总裁的。周深在游刃有余，气场全开，在肆意的姿态中展示着最强的控台，并不复杂的旋律承载着上下翻飞的中高音，游戏人间的迷离电子音营造出毛不易的低沉性感，周深的妩媚妖娆，还有散漫恶劣的玩家形象，毛不易的沉稳拉住周深飘渺的声音，让周深随便秀转音都没有飘的感觉。这就是周深和毛不易合作的 Got It。 短短三分钟，犹如一部音乐剧，开场黑白打光，黑衣人一个个转身，然后毛不易坐在那翘起二郎腿，开口低沉的呢喃，沙哑中透着慵懒，充满了荷尔蒙味，如同恶魔的诱惑。从我得到了一件宝物，到卸下你的防备，最后无法被收买，黑衣人聚拢过来，深深出场，站在高台，犹如胜券在握的归来，拿着宝物一步一步走下来，好像在说，那件宝物我拿到了，你对我臣服吧。周深慵懒的出场，不屑一顾的魅惑和挑衅，一切尽在掌握和唯我独尊的感觉，分分钟把受到撩拨的人气个倒仰。毛茸茸可爱的毛不易略显僵硬的走过来，那是看到那个人回来，并且是已经得到了那件宝物时，如临大敌的失了分寸。周深一步一步走到毛毛面前，举起怀表，好像在说，我得到了，你待如何。此时毛毛的表情犹如是说，嗯，得到了。这时周深的眼神有一瞬间向下的动作，好像是胜利者的轻蔑，压迫感十足。周深后面的 come come 那小表情杀伤力爆棚，天真无邪的表面下是深深得意的，这下子你该怎么办呢？最后一波高过一波的高音是胜利的肆意狂笑，是淋漓尽致的得意和炫耀，而毛毛的低音貌似是无助的低语，那一声声的 got it 像是一柄锤子敲击在人心上，得到了，令人尖叫的 I got it。 前两句磨砂般的质感撩人喘气，真的是又欲又萌到飙血。第三句是突强的处理，直接让人已经被萌到飙血的人狠狠地抽搐，然后缓缓地倒下。最后工整丝滑的吟唱，流畅的唱腔切换着，为整首歌曲带来了最高潮最释放的点。但是在飙高音中坐下还翘个二郎腿，是什么非人类的操作呢？